很久没有来关心这两只老鱼了，我来个老鱼，饲一下料的。老鱼的料，哦，老鱼的哦，这样一下就用诶，老鱼的哦。喂，这种叫老鱼哦，老鱼我饲过十吨啊，这全名叫做迄个啥，关心老家的老鱼，这样捕鱼嘞，哎，这鳞片小小有老的，边仔也静静小家，又伤口乌乌。